其实在那个门诊上看到很多慢性咳嗽的小朋友，除了要考虑霉浆菌之外，大家有注意到吗？最近早晚天气好像变化比较大咯，晚上比较凉一点点，家里面有很多小朋友，他可能会夜间咳嗽比较明显。喝个冰的就咳了，吹个冷气又咳了，跑个跑步又咳了，这样子慢性的，而且偏向夜间的干咳，可能我们还是要想到气喘的可能性。对，他可能气喘是比较敏感的一点点，然后特别是台湾天气比较湿一点点啦，那现在早晚温差大，冷空气会刺激我们的气管，就比较容易出现收缩的情形，所以建议大家可以考虑移民。移民太困难了，太困难了。我教大家一个比较简单的方式，我们可以避免一些常见的过敏源，好不好？就像是尘螨啊，还有霉菌啊，其实都是小朋友气管常见的过敏源。我们家里面一定要放空气清净机、除湿机，然后一些被单一定要定时间的清洗、高温烘晒，应该就可以比较避免这些情形发生。